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四号在阿斯塔纳独立宫出席上海合作组织成员国元首理事会第24次会议，并且发表讲话。习近平指出，当前世界百年变局加速演进，人类社会又一次站在历史的十字路口。上海合作组织站在历史正确一边，站在公平正义一边，对世界至关重要。习近平指出，面对冷战思维的现实威胁，各方要守住安全底线，坚持践行共同、综合、合作、可持续的安全观，以对话和协作应对复杂交织的安全挑战，以共赢思维应对深刻调整的国际格局，共建持久和平、普遍安全的世界。面对小院高墙的现实风险，各方要维护发展权利，坚持普惠包容，联手推动科技创新，维护产业链供应链稳定通畅，激发地区经济内生动力，推动实现共同发展目标。面对干涉分化的现实挑战，各方要巩固团结力量，携手抵制外部干涉，坚定相互支持，照顾彼此关切，以和为贵，处理内部分歧，聚同化异，破解合作难题，把本国前途命运、地区和平发展牢牢掌握在自己手中。